今天早上听说 OFO 小黄车公司裁员 50% 关闭海外事业部的消息，好像是听到楼上一只靴子落地一样，忍者心里踏实了一半。共享单车从免费骑到1块钱一次，让40岁以下的人也经历了一次大锅饭的幸福和大炼钢铁时代的粗暴浪费。这让我想起以前听别人生动总结过的创业公司生意模式。想象一家新的1元店开张，里面出售的商品是1块钱现金，但是售价只卖8毛。新店开张，声势浩大，客流如潮，谁不愿意拿8毛钱去换1块钱呢？看着茁壮成长的用户群，投资人和银行都眼红，想参与这种颠覆性的商业模式。于是1元店迅速开遍全国，甚至还要抢占海外市场。小学1年级的学生都知道这是不靠谱的生意，但这正是大部分硅谷和中关村公司的生意模式。在专家眼里，2毛钱一个用户是多少创业家的无价青春也换不来的荣耀。只要用户规模够大，赚不了钱也能卖给 BAT 啊。新闻报道说小黄车裁员是因为资金链紧张，这就是钱快花完了，还没有人愿意接盘或者贷款给他们的意思。这么好的生意，共产主义的虚拟现实怎么会资金链紧张呢？或许这是因为投资这些1元店的风投基金和银行，他们终于意识到自己的生意不是1元店，他们令人遗憾的还活在欠债还钱青春有价的现实世界里。感谢收看忍者 ATM， 我们每周一发布一条逆向思维的投资理财短视频。